善意提醒一下大家，这是临汾的平阳大桥，两边的人行道很窄，车速非常快，大家可以看到过往的车呢速度都很快。两边的人行道呢，因为中秋国庆的缘故，在两边人行道上摆设了很多花盆，这样的话行人走路就更拥挤了。但是呢，还有很多人呢在这个人行道两旁呢在钓鱼，这样的话呢，可能有些行人就必须要从台阶下面走，这是非常危险的事情。而且呢，有些骑电动车的人呢也不太注意，安全意识比较差，他们还敢逆行。你看前面这个就是逆行，其实呢这一路有很多逆行，只是我有的没有拍。对面那个人行道下边的机动车道还有两个人在并排夜跑，这也是非常危险的。在这个车流量大的地方呀，千万不要跑步钓鱼，否则是很危险的。再见。